这玩意儿拿着一下，给看一下，兄弟们。OK， 兄弟们，今天也是一个风和日丽的好日子，很适合出游啊。以往我就是带兄弟们去下面的沟里面抓螃蟹，今天的话我就带你们去个好地方抓鱼，就在对面那个山上啊，不是对面那个山后面，没有错，就是万州。现在我们直接出发。OK， 兄弟们，也是到了，好吧，等会儿天黑之后就在这个沟里面抓鱼啊。OK， 兄弟们，也就过了一会儿，天色就暗了下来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就沿着这个小溪往上面慢慢走，就可以看到鱼了。晚上的鱼都不怎么好动啊，只要你拿着手电照住它，你的手速够快，就很有可能会上鱼。我们下来没有一会儿，我爹就直接抓了一条鱼啊！你要看到，好，看吧，就这么一下就有三条了。但是怎么说呢？你狼抓螃蟹是有一手，但是抓鱼，说实话真的不是很擅长啊。毕竟我要给你们拍视频，一个手拿手电，另一个手要拿手机。这个我要怎么抓呀？有小螃蟹不咯？哎，大哥呢？这个鱼有点难搞，兄弟们。看得到，抓不到啊。我们不是沿着河边找鱼吗？这个时候我突然一看，我靠，好大一条鱼！玩你好大，你好大！那好大条鲤鱼！兄弟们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，来给你们暂停，放大看一下。慢点，在那里，几块人，来让那个缝缝头。你们说这条鱼到底抓到了吗？没有错，这条鱼也是不出意外的，出意外跑了。上鱼喽！鲤鱼，我靠，兄弟们，鲤鱼。看看这还有一只螃蟹，我还以为是看鱼体验卡呢，是吧？可惜了，上了一条鲤鱼，太难了，兄弟们，哎，不是为了给你们拍，我自己上手了，我嘎嘎猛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给你们看一下最大的那条鱼到底是怎么抓上来的。再按上来，再按上来。来，兄弟们，使劲！快搞进来！大狙，你哪个狙？哎呀，你不是你呀？他这个狙法，他的冲刺。等会儿拿着一下，看一下，兄弟们。至于我口袋这条鱼到底是怎么来的，兄弟们，说实话，真的是我一只手单手操作给它抓起来的。OK， 兄弟们，又是拉满的一天，好吧？来给兄弟们看一下今天的鱼啊，都在这儿了，有一条大鲤、大鲫鱼啊，还有一些小鱼啊。唉，就在这条河里面搞的，好吧？主要是要给你们拍视频，影响我的操作，你知道吧？今天就抓了三条鲫鱼啊，其他都不是我抓的。裂开，回去了。